因为游戏故事时间跨度长达8年，而这8年美国汽车工业突飞猛进，所以玩家会随着游戏进程逐渐会看到街上汽车的革新变化。而再看载具本身，首先车损就做得别致非常，每一辆载具都具备实时车损变形。枪击轮胎可以看到轮胎漏气烟扁，枪击玻璃第一枪会在上面留下弹孔，第二枪则会直接击碎，而玻璃碎片此时会洒落一地。而如果用钝器击打，则会直接击碎玻璃。钝器的击打当然也会造成车辆保险杠和车灯的脱落。如果直接让车辆发动机和变速齿轮受到撞击，则会直接影响载具的转弯和加速性能。这些特征甚至直接可以作用于游戏性。游戏中某个任务，玩家需要去汽车旅馆拯救同伴，后来剧情发生会有一个敌人直接驾车逃跑，接下来就是一场追逐戏码。不过一旦你熟悉流程，可以提前将车辆轮胎放弃，甚至摧毁车辆。这样剧情过后，你会发现它的车速还没有你跑步快。游戏过分追求真实度到甚至可以把其当作模拟驾驶游戏来玩。发动车辆时，游戏有真实的发动步骤，而玩家按动下车按钮时，第一次按时关闭发动机，第二次按才会真正下车。然后方向盘偏转会和真实情况一样，打开转向指示灯。遇到迎面来车时，来车会立刻闪烁前灯进行警示。而在车辆紧急手动刹车制动时，会在地面留下轮胎印。而如果此时玩家需要在车辆驾驶时开枪还击，那么我们会看到主角首先摇下车窗，然后探出枪支，然后完毕后又会摇回车窗。而如果玩家驾驶的是2厢车辆，我们还可以选择坐到后排车厢里面。不过游戏最大的特色竟然是还可以让玩家驾驶时选择自动或者手动档位。当我们手动升降汽车档位时，旁边的指示表也会及时的反映出来。而玩家长时间驾驶车辆后，车辆会出现油量不足的指示，此时需要我们去加油站进行补充燃料的处理。我们也知道，游戏主角汤米本来是一位出租车司机，所以他的职业素养也使得驾驶必须规范。在游戏初期的出租车接客任务中，只有车辆停靠在标准的停车指示区内，乘客才会上下车。而如果汤米车速过快，乘客会立刻抱怨。当然，游戏更真实的地方还在于交通系统。玩家的车速一旦超速，就会被交通巡警注意，此时你需要立刻将车辆停靠路边，交警会对你出具罚单并做扣分处理。不过一旦你稍作抵抗，那么他们会立刻将你制服并且戴上手铐。而令我最无语的是，游戏中的警察连玩家闯红灯都要管，每当一听到巡警的警示口哨，我都非常无语。除此之外，游戏还提供了一些公共交通载具供玩家体验，无论是地面电车和高架轻轨，玩家都可以在指定站点进行搭乘，而且甚至能够看到车厢内的情况。可以说，在驾驶模拟上，四海兄弟在当时做到了超越时代。不过，最令我感到震撼的是我们的驾驶舞台。起初，敖厂者认为巨大的失落天能城就是我们的活动舞台，东边的奥克伍德区是富人聚集的地方，跨过震撼的奥罗大桥就会来到中部岛区。中部岛区就如同纽约的曼哈顿，这里高楼林立，车辆穿梭，甚至在西河船只来往的时候，还会看到桥梁升起的细节。而西边的工业区包含小意大利和唐人街，这里是黑帮和工人聚集的地方，也是全城自然环境最差的地方。失落天能城对我来说非常巨大。不过，当我随着一个任务引导驾驶的时候，方向指示器竟然把我带出城了！什么出城了？你不要以为是什么恶魔城那样的出城 bug， 而是真的来到了郊外。没错，游戏竟然还在城市的基础上又额外制作了郊外场景。不过由于运算消耗过于庞大，城外和城内其实是2套场景，进出城市需要载入，这样使得游戏的场景非常庞大。而在城内，由于高楼林立，运算负荷巨大，所以游戏巧妙使用雾化效果来降低能见度。不过出城后场景一片开阔，所以野外的能见度不仅遥远，而且色彩和光照就跟开了 HDR 一样，突然上升了一个档次。即使在美国30年代的乡野郊外，跨过庞大的河道水坝，任凭山川河流和灌木杉树从车窗两边掠过，当时的我心旷神怡，大呼这游戏太他妈神了！然而更神的是，我竟然在城市的左边出城发现了一个巨大的环形赛道。赛道，人都说。当时我在车库里看到这辆30年代的专业汽车运动赛车，整个人都傻了。这真的能驾驶吗？没错，你甚至还能参加一场美国30年代专业汽车运动赛事，感受那个年代汽车工业对于速度的追逐。
我们知道游戏的载具交通系统非常出色，但是游戏的任务设计也不赖。前面提到优质的国产动画就如同在观看30年代的美国黑帮电影，而一些细节的刻画也起到了锦上添花的作用。首先，主角开枪后会及时留下子弹弹壳，而这些洒落的弹壳竟然会永久留在地面。而如果人物在血迹上踩踏，则会在行走时留下血印。不同枪支的后坐力也会真实反应，比如芝加哥打字机的后坐力导致压枪困难。不过蹲下射击就会克服这一问题，而敌人在还击的时候，大多数都会选择依托掩体，这使得游戏动作设计方面很有剧场感。不过游戏对任务还有一些极为大胆的设计，比如游戏初期需要到对方家族的停车场搞破坏，你可以悄悄溜进停车场，给门卫背后一闷棍，然后门卫倒地之势极为真实。但你可以正面突入大闹一番，不过无论你用哪种方式，都会发现有大量黑帮打手聚集在隔壁酒吧。一旦你被发现，他们就会一涌而出，开枪还击。只有老玩家才会发现，竟然可以搬起一旁的木箱，然后把酒吧后门堵上。这样，当你破坏完毕后，那群打手竟然被堵在门内出不来，给了你溜之大吉的时机。男主角随着剧情发展，经历了同伴背叛、朋友惨死，最后和自己所属的黑帮伙伴 Sam 在艺术馆对峙。这一关枪林弹雨，颇有港式枪战片的风采。结局，汤米通过成为污点证人而换取了自由，一场30年代美国黑帮风云就此打住。18年前竟然有如此细腻的开放世界游戏，也难怪当年的 IGN 和 GameSpot 都给四海兄弟打上了9分的超高分。如果你看了本期视频也想要跃跃一试，那你可以马上关闭这期视频了，因为接下来的内容会涉及严重剧透。我们常说出来混，迟早要还。因为作为警方的污点证人而告发了自己的黑帮老大，男主角汤米换取了自由，基本起手后离开了失落天堂城，一直过着悠闲的生活。在20年后，一辆红色轿车来到老年汤米的住处，车上下来2个小混混。Yes? 确定过眼神就是那个人后，小混混拿出枪就朝汤米射击，汤米倒在血泊中，偿还了过去他背叛黑帮所欠下的债。所以啊，一入行就深似海，大家从业选择一定要谨慎啊，一走错就没有回头路了。2010年，2K 游戏发行了一款叫做《黑手党2》的游戏，主角维托和兄弟乔胖也是这种卷入40-50年代美国黑帮的年轻人。一次，维托和乔胖接到了一个暗杀任务，然后玩家驾驶红色轿车前往目的地，然后发现Yes? Mr. Salieri sends his regards. 我去！原来2002年四海兄弟主角汤米的死就是你们俩的手笔啊！我到那时才明白，其实这个四海兄弟就是大名鼎鼎的黑手党系列的首部作品。不过当年国内引进的时候，肯定是不能直译黑手党的，而且为了避免过审失败，甚至在所有地方都隐去了 mafia 的字眼，最后汉译了一个跟游戏内容毫无关系，但是又很正能量的译名四海兄弟，才使得这款优秀的作品能够通过正规渠道和国内玩家见面。不过关于黑手党1代的秘密还有太多，接下来我要展示的内容会比这一期更加有趣。限于篇幅，我们下期带来更震撼的内容。